记者巡程发现，珠峰大道、白蕉大道、湖心路、黄杨大道，在这些主干道的灯柱上都悬挂了鲜艳的国旗。在景岸步行街，中国红成了这里的主色调，置身其中，自豪感油然而生。据了解，我区各主干道悬挂国旗超过1000面。现在就是说，从我们街上或者我们商场都布置满了五星红旗。现在的五星红旗对我们来说的话，就是自豪，真的是自豪。就是在这个步行街呀、还有那个马路边呢、还有那个都看到我挂的这个五星红旗了，为中国的强大感到骄傲，然后为自己是中国人感到骄傲。除了鲜艳的五星红旗，街头特色形象景观和五彩缤纷的鲜花造型也尤为显眼。在江珠高速斗门收费站高速入口对面，占地2100平方米的斗门城市形象标识景观显现眼前。标识与秀美黄杨、善雅斗门字样镶嵌在棕色的立体底台上，成了一道新景观。在尖峰桥西两侧的星河公园内，向日葵、红穗关、黄穗关成片的鲜花竞相开放，明亮的黄，热烈的红，娇羞的粉，清风吹过，花香沁人心脾。记者从区市政园林管理处获悉，区市政园林管理处通过苗圃育苗及采购方式，在尖峰大桥两侧的星河公园、尖峰花坛组、西堤路、中兴路各花坛等重要节点，种植了向日葵、红花穗关、黄花穗关、千日粉等品种约38.6万株，为喜迎国庆节营造了浓厚的喜庆氛围。